宴会前，胡锦涛和金正日共同观看了朝鲜人民军功勋国家合唱团的演出。中共中央政治局候补委员、中央书记处书记、中央办公厅主任王刚等陪同人员也出席了宴会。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胡锦涛29号上午在朝鲜劳动党总书记、国防委员会委员长金正日陪同下，参观了新近竣工投产的大安友谊玻璃厂。 当地时间9时35分左右，胡锦涛来到玻璃厂与专程前来的金正日亲切握手。在金正日陪同下，胡锦涛首先来到工厂全景图前，听取了玻璃厂建设和生产情况的介绍。随后，胡锦涛和金正日一起走进生产车间，参观主要生产工序和流程。从熔窑、成型车间、退火车间到成品库，两位领导人不时驻足停留，就工程和技术方面进行询问和交谈。 胡锦涛还参观了总控制室，看到不少朝鲜技术员正在熟练地进行操作控制，他表示非常高兴。胡锦涛希望该厂做到两个合格：一是要保证生产出合格高质量的玻璃；二是要培养出合格的技术管理人才。金正日对此表示感谢，并表示要不断提高技术和管理水平。位于大同江畔的大安友谊玻璃厂是由中国援建的，被誉为朝中友谊的一个新的重要象征。 该厂是一座日产300吨浮法玻璃的现代化工厂，在中朝两国政府关心下，于2004年7月动工兴建，并于今年10月10号朝鲜劳动党成立60周年前夕建成投产。当天下午，胡锦涛参观了位于平壤市荔浦区的龙山实验农场，走访了农户家庭和幼儿园，了解了农业生产情况和农户生活水平。朝鲜小朋友跳起了欢快的舞蹈，欢迎胡锦涛的到来。 胡锦涛在农场关切地询问了水稻、玉米、大豆、高粱等作物的品种和亩产量。他还走进农户卢氏珍的家里，询问他们的家庭情况和收入状况。胡锦涛说：“在这次来访问期间啊，特地来看看你们，看到你们，谢谢，看到你们生产发展啊，生活改善了，我们非常高兴。祝愿你们在金正日总书记的领导下，把自己的国家建设得更好。” 也希望你们生活得更美好。中共中央政治局候补委员、中央书记处书记、中央办公厅主任王刚等参加了上述活动。在北京首钢第三炼钢厂和彩图板公司，贾庆林同生产一线的干部职工亲切交谈，仔细询问企业技术改造、资源能源利用和未来发展规划方面的情况。 他高度评价首钢为首都经济社会发展做出的重要贡献，充分肯定首钢在生产环境建设方面进行的积极努力。在曹妃甸工业区，贾庆林深入首钢新址建设工地，与工人和工程技术人员亲切握手，认真查看工程进展情况，仔细询问整个工业区的发展规划。调研期间，他还就首钢搬迁与建设、发展循环经济的问题，与全国政协委员、国务院有关部委负责人和专家学者座谈，听取他们的意见和建议。 贾庆林指出，16届五中全会着眼于实现我国经济社会全面协调、可持续发展，提出了建设资源节约型、环境友好型社会的重要战略目标。大力发展循环经济是实现这一目标的重要途径。实施首钢搬迁、建设曹妃甸钢铁项目是党中央、国务院作出的一项重要举措，对于北京市和河北省调整经济结构、加强区域合作是一个宝贵的机遇，有利于提高我国钢铁工业的国际竞争力。 为我国发展循环经济建设资源节约型企业提供示范，要切实按照减量化、再利用、资源化的原则，坚持高标准要求、高起点规划。从2002年开始，南京市把城市水系生态环境建设作为城市建设的重中之重，全面启动了秦淮河综合整治工程。经过将近3年的努力，从秦淮河上游武定门闸到下游入江口12.5公里的主城区河段河水已经全部变清。 金秋时节，很多南京人都排队来乘坐画舫，重新感受母亲河的秀丽。秦淮河的水变清，不但把我们南京历史文化名城的特色得到了充分显现，而且贯彻落实科学发展观，体现了我们人与自然和谐相处、城市目标的实现。3年来，一期工程完成铺设污水截流管道25公里，截流排污口500.5万。在秦淮河两岸种植绿地面积100万平方米。 现在，秦淮河水质从整治前的劣五类水提升为四类水，10多公里的河道碧波荡漾，垂柳依依。同时，根据南京市发展规划，一座现代化的河西新城正在秦淮河西岸迅速崛起。
原先绕城的外秦淮河也成为穿城而过的城中河，十里秦淮的繁华不断延伸。第四届东亚运动会将从今天起到11月6号在我国澳门特别行政区举行，目前准备工作已经全部就绪。这是澳门回归祖国后首次举办的大型国际体育综合性赛事，比赛所使用的13个体育场馆各项设施完善，酒店、新闻中心等已全面投入使用。由澳门卫生局等部门组成的卫生领导小组将提供可靠的卫生和医疗保障。参加本届东亚运动会的有中日韩等9个国家和地区的7000多名运动员和随团人员。中国体育代表团由560人组成，是我国参加东亚运动会规模最大的一届，其中包括刘翔、罗雪娟等10名雅典奥运会冠军。另外，中央电视台派出了540人的电视联合报道团，将首次在境外承担大型运动会大部分比赛电视公用信号的制作转播任务。开幕式今晚8点在澳门体育场举行，我台体育频道现场直播开幕式盛况。通过新闻，这两天不少群众专门来到国家博物馆参观台湾同胞抗日斗争展览。80岁的部队领袖干部翟树叶老人已经是第3次来看这个展览了。我主要这一部分看的时间差一点。这个主席的一张字幕，以前没有正式公布过。这次展览中，不但不少史料是首次披露，而且许多珍贵文物也是第一次和公众见面。像抗日将领刘永福的部下使用过的佩剑，以及日本投降后台湾省受降典礼现场的入场证和受降仪式上用的毛笔等，引起了参观者的浓厚兴趣。有一个记者叫陈正飞，是专门派去这个采访这个受降的这个记者，他拿到这个笔，然后带回大陆。03年，他的这个后人把这个笔和这个入场券捐赠给我们台湾同胞。据了解，台湾同胞抗日斗争展览自24号开展以来，每天都有2000人次前来参观。第11世班禅额尔德尼确吉杰布于10月25号返回西藏修习佛学，并进行了佛事活动和参观。11世班禅从拉萨驱车来到后藏重镇日喀则，一进入市区就受到了迎候在这里的数万名日喀则群众的热烈欢迎。虔诚的广大宗族群众将一条条洁白的哈达不断地抛向班禅的转舍，伴着响彻扎什伦布寺的佛乐声，班禅走在由600多名僧人组成的欢迎队伍中，频频向僧众挥手致意。他来到扎什伦布寺错亲大殿朝拜了佛祖释迦牟尼，随后回到班禅东宫日光殿。在今后的一段时间里，班禅将在这里修习佛学，并为信教群众摸顶赐福。今年又是11世班禅坐床10周年，为此将在扎什伦布寺开展一系列佛事活动。班禅一行于25号抵达拉萨，西藏自治区党政领导和拉萨僧族群众在机场和下榻的宾馆门口夹道欢迎。26号至27号，班禅先后来到拉萨大昭寺、甘丹寺礼佛。在拉萨期间，班禅一行还参观了布达拉宫。湖北省把实施党员安家工程作为开展先进性教育活动的一个重要基础工程来抓，让未落实组织关系的党员安了家，让困难党员得到了帮助。针对当前党员队伍流动频繁、分布更加广泛的状况，湖北省实施党员安家工程，通过党员找组织、组织找党员的双找活动，摸清家底儿，营造安家氛围，在新区、新经济、新社会组织中建立党组织，在各种行业协会和产业链上建立党组织，努力实现50人以上有党员、100人以上有党组织的工作目标。同时，安家工程还积极开展社会救助、再就业服务和技术培训工作，帮扶生活困难的党员10万多人次，开展党员技能培训20多万人次。在党员带头创业、带领下岗职工再就业的双带活动中，湖北省近4万名下岗失业的党员通过身体力行带动近20万下岗职工实现了再就业。我们党员在这个家里边呢，真正能够体现到家的温暖，体现家的凝聚力，在这个家里能够充分发挥他们自己的先锋部分作用。记者今天从公安部了解到，今后对新增的公安专项编制，原则上要全部充实到一线基层，县级公安机关的主要领导，尤其是一把手，必须有基层所对的工作经历。此外，公安部还决定，2006年将作为公安机关的基层基础年，以派出所、看守所、车管所和刑警队、交警队、巡警队等基层所对为载体，按照警力要下沉、管理要规范等要求，以基层基础建设为重点，以队伍正规化建设为保证，进一步加强和改进公安工作，抓基层、打基础，为公安工作的长远发展进步奠定坚实的基础。在黑龙江省齐齐哈尔市，有一个被120名市人大代表联名推荐，成为这座城市第一位穿军装的地方人大代表，他就是昂西区武装部部长崔志岩。